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塔塔。饺子长得像元宝，象征着招财进宝，而包饺子呢，也有包住幸福的含义。水饺是我们家小时候过年一定会准备的一道菜。今天就来跟大家分享我自己很喜欢的饺子配方，跟几款很实用的饺子包法。希望大家过年都可以包进幸福，包住健康。饺子皮的配方呢，这边分享给大家。你可以用面包机来和面，也可以用万能的双手。面包机揉好之后，在台面上用手掌慢慢的捏合成团。你也可以用菠菜汁来替代水，做成绿色的面团。面团不用揉得太光滑，像这样凹凹凸凸的没有关系。接着呢，放入塑胶袋里面醒面一个小时，再来揉面。紫色面团的部分我是添加紫薯粉，你也可以做成任何喜欢的颜色。擀好的面团呢，像这样用刀切成等份，每一份大约切10到11克，超过11克就太多了。切好之后的面剂子大概像这样，在每一个面剂子上沾上玉米粉，预防粘黏。然后擀面棍由中间压下去，往前再往后，转个方向再做一次，往前再往后，像这样基本的饺子圆形就有了。接着擀面棍由中间向下擀，左手负责转角度，每一次约转45到60度，每一片大约擀6到8次，每一个角度都擀一次。这个水饺皮的大小就跟压模的一样，直径8公分，每一片大约是10克左右。一开始学很容易擀不圆，这方法我觉得很容易操作，提供给大家参考。会擀水饺皮的老手也请记得要懂得谦虚跟礼貌哦。家里有擀面器的人也可以用压模的方式，就可以压出非常光滑的水饺皮。面片上撒上一点玉米粉，预防粘黏，然后用8公分的圆形模具在面片上压出水饺皮。其实市售的水饺皮也都是机器压模的，这个方法呢非常简单，也很快速，是很多现代人会选择的方式。做好的水饺皮可以先放在保鲜盒里面保存，来准备配料的部分。我会在饺子里面包一点香菇，香菇可以帮水饺提鲜，就不需要再加什么味精了。用一点温水把干香菇泡开，你也可以用真空保鲜盒，抽真空会比较快一点。准备一颗品质好的高丽菜，我喜欢吃这种高山的高丽菜，拍打起来声音砰砰的。把外面几片叶子摘除掉，像这样叶子带有一点绿的，拿来包水饺就非常适合。今天我们大概会需要用到1公斤左右的分量。清洗干净之后，把梗的部分切除掉，梗可以拿来炒菜，不要浪费了。把这些叶子贴在一起，像这样压一下，然后直的切几刀，横的切几刀，切成小方块状。收水饺呢，处理高丽菜确实麻烦了一点，不过可以一次消耗这么大量的高丽菜也很棒。把切好的高丽菜放到盆子里，接着准备一株蒜苗，刀子像这样把蒜苗划开几刀，然后就可以切成这样细细的样子。一次处理一小节，后半段的部分再用相同的方法切。你也可以用葱，不过我觉得蒜苗会让馅料带有更多自然鲜甜的滋味。蒜叶的部分呢，也要切成细小的样子，这边大概切了70克左右。高丽菜的部分要先撒一点盐，去除多余的水分，盐分大约是蔬菜重量的1%，再少一点。然后像这样甩动盆子，让盐均匀的分散在高丽菜中。我会再用手帮忙抓揉一下高丽菜，让高丽菜更快的出水。接着放在一旁静置30分钟，出水就可以了。馅料的部分，我年纪大了，喜欢吃蔬菜多清爽的水饺，没有遵循什么3:7比例，吃了不容易胖才是重点，大家就自己衡量。现在高丽菜已经出水了，来帮忙高丽菜挤干水分。这个盐分呢，你不需要再把高丽菜拿去清洗，挤干水分就可以了。洗过的高丽菜呢，会有水的味道，就不好吃了。这里呢有600克的绞肉，你可以用食物处理机稍微打一下，直到绞肉表面出现毛边，用手顺着同一个方向不停搅拌，
接着把100克的虾仁丁放进来，再稍微的打匀。没有机器的人就用刀剁成虾泥。打好之后呢，来调味，把所有的调味料放进来，姜泥、蒜泥、盐、糖、酒、胡椒粉、白芝麻油，有一点虾肉的帮忙，馅料就会带有自然的鲜味。接着再把调味料打匀，馅料就完成了。把肉馅倒出来，放到盆子里。接着把所有的高丽菜放进来。建议这里戴一双手套，比较不会沾得满手都是。把盆底的料呢捞起来，慢慢的跟肉馅混合均匀。混合均匀之后，再把香菇丁跟蒜苗放进来拌匀。肉馅呢记得要拌匀，不然可能会发现肉馅没有蔬菜的窘境哦。因为我们手有温度，拌好的肉馅一定要再放回冷冻一个小时降温。定型了之后呢，也会比较好包。现在拿一片水饺皮，挖取适量的肉馅，我通常是包15到17克。饺子皮的周围沾上半圈的水，方便粘合。把一端的饺子皮拉过来，跟对面的饺子皮粘合在一起。左边的地方往中心方向折一个折子，右边做法也是一样，然后收口捏紧，避免爆开。像这样，饺子就包好了。再看一次，像这样往中间折一下，收口捏紧，可爱包包形状的水饺就包好啦。双色水饺皮在这里呢，也可以包一只虾子进来。自己擀的水饺皮会比较软一点，虽然外形没有机器这么圆，但是皮很有弹性，也比较薄。讲讲包好了，看起来是不是很疗愈啊？再来跟大家分享几款比较实用的水饺包法。同样的，饺子皮周围半圈涂一点水，中间先粘合住，然后双手像这样用力的挤压饺子皮的周围，讲讲超简单的饺子就包好啦。这种没有折子的水饺我也很喜欢。再来是官帽形状的饺子，同样两端先粘合，然后把周围的饺子皮都粘合住，确定不会爆开。接着无名指顶在饺子的下方，右边沾一点水，像这样往下折，两只脚叠在一起，用力的捏合。像这样官帽形状的饺子就做好啦。这个饺子呢也很有元宝的 feel， 可以站立起来，非常可爱。再来说一款日本人很常包的饺子外形，同样的中间粘合在一起，然后左边折两个折子过来，右边也往同个方向折两个，收口捏紧，像这样所有的折子都会是同一个方向，看起来是不是很可爱啊？这个做煎饺也很好吃。类似的包法，中间先粘合在一起，然后左边折两个折子，右边也往中心折两个。这个是一种提包形式的饺子，这一款很多人包，样貌也很疗愈。看到这些可爱的水饺，心情就很好。哟吼，我是菠菜饺子。好了，包好的饺子记得要好好的保存。我是存放在珐琅盒里面，像这样一盒一盒的保护好，等饺子冷冻变硬就不会互相粘在一起。把这些冷冻饺子统统收集起来，这样想吃水饺的时候随时都有。你可以煮水饺，也可以煮酸辣汤加水饺，就是好吃的酸辣汤饺啦。好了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有机会都可以试试自己包水饺。喜欢我的分享，记得帮我点赞跟订阅，还要开启小铃铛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